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蓝同学脑洞工坊，我是蓝胖。这期节目要和大家来探讨一个十分有趣的话题：为何你总是感到闷闷不乐？闷闷不乐指的是一种消极的心情，而心情一直是一个难以捉摸透的话题。好心情可以让人一整天都活力焕发，精神抖擞，思维也会变得敏捷，更具创造力。然而不好的心情会使得一个人上进心和工作动力都大大的降低，思维也变得迟钝，连胃口和消化系统也可能会受到不同程度的影响。那么心情既然对于我们的工作和生活如此重要，到底是什么因素影响了我们的心情呢？第一点是担忧。现代快节奏的社会每天都充斥着变化和不稳定，而现在的人们心里都各自装着各种大大小小的事情，亲人生病，小孩上学，自己的工作迟迟得不到升迁，原本计划好的旅行却因为疫情而不得不取消。小到柴米油盐，大到国际金融政策，无法停下的忧虑和担心会给人们带来数不尽的烦恼。所以现在可以看到不少的人会选择在周末和假期时去深山老林里独处几日，而不是选择那些很热门的旅游景点，借此盼望着能够逃离城市的喧嚣，逃离人际间的复杂，而更重要的是逃离自己心中那些难以与他人诉说的忧虑和担心。第二点呢是攀比。鲁迅说过，有些人毕生所追求的东西，往往是另外一些人余生所惧来的东西。有的人就是含着金钥匙出生，一落地，人生100年的规划就已经写好了。你会常常发现，身边有不少的人天生就智商高，思维敏捷，学业和事业发展的速度非常快。也有些人能够得到先辈们留下的宝贵的人际资源和经济基础，在起跑线上就已经遥遥领先。相比之下呢，你就总会觉得自己不如别人。我们常常会这样，因为别人的成功而感到压力，从而产生沮丧、不安和自卑感。从积极的方向看呢，这种的感觉会让我们不断的去攀比，不断的去竞争，从而能够更加努力的提升自身，以求能达到甚至超越对方的水平。然而从消极的方向看，这样的攀比过后，如果你迟迟不能达到自己的预期，就会产生更多的情绪，伤及自尊心，从而一再的颓废下去。毕竟你在努力的同时，别人也在努力，而由于别人的天赋或者先天资源所带来的优势，可能无论你如何努力，也都无法赶上对方。另外一种更加常见且具体的攀比呢，就是虚荣心的攀比。比如说，同学买了新车，而你还在挤地铁；同事收到了男友送的新鞋，而你还在踩着那双前年打折抢的破皮鞋。每天，当你从离开家结束独处，接触到第一个人开始，脑袋里的攀比意识就会瞬间的被开启。对方穿的什么衣服，戴的什么表，吃的什么饭，见的什么人，他的一切都会被你审视。而在这样的审视过后，当你意识到他有任何的优势，而你在目前的条件下却无法达到，那么失落感和坏心情一定会如期而至。那么第三点呢，是他人的评论。在现如今的社会，人与人的交际是生存的根本，受到各种善意或者非善意的评论，更是如同家常便饭一般常见。当你精心打扮好妆容，准备好心情出门的时候，却突然受到别人一句有意无意的消极评价，是谁又能再将好心情继续保持下去呢？第四点是疾病和生理原因。疾病和生理原因呢，也会常常造成我们闷闷不乐。比如说像女性的生理期、更年期以及产后的头几个月内，由于激素水平的波动，心情也会受到显著的影响。此外，
抑郁症、自闭症等心理疾病也可能是潜在的影响心情的关键因素。那么好了，知道了这些常见的影响心情的因素，我们现在要来想一想，到底要如何才能获得好心情呢？在这个问题上最有发言权的人，莫过于被誉为积极心理学之父的马丁·塞利格曼了。在做了大量的研究之后，他将自己的独特观点写入了一本经典佳作中，名字叫做《真实的幸福》。结合了他的观点，我总结出了以下几个要点。第一，不要去追求短暂的快感。快感和快乐并不是同义词。快感是某种感官上的需求得到刺激，从而出现的短时间的快乐体验，而快乐则是在朝着目标一点点前进的过程中体验到的充实与自在。快感随处可得，一杯啤酒，一场球赛，一次健身，一顿懒觉，甚至说吃上一顿丰盛的晚餐，都能让你得到瞬间的快乐。啊，真香！哎呀，真香！哎呀，真香！哎呀。但这种快乐又是短暂且空虚的，除了短时间的美好体验之外，没有任何其他的意义。实际上，根据相关的研究结果表明，以快感为导向获得快乐的人，陷入抑郁的可能性要远大于其他人。而且，由于人体自身出色的适应性，在同样水平的刺激一再反复后，给人带来的快乐就会逐渐降低。也就是说，当人习惯了某种快乐之后，需要更大的刺激才能带来同等水平的快乐。生活中也不乏很多真实的例子，比如说那些沉迷于毒品、赌博、烟酒和美色的人，不难想象，在外表之下，他们又是有着何等空虚的心灵。第二点呢，是保持乐观。人们常说，自己的幸福往往存在于别人的眼中。这句话其实正是在教我们如何去保持乐观。也许你会时常克制不住的想要去攀比，想要比闺蜜更漂亮，想要比同学背的包更大牌，想要比邻居的工作待遇更好，想要自己家的孩子比亲戚家的成绩更高。然而在你不停攀比的同时，殊不知你也会一样是别人一直在攀比的对象。也许你身边会有一个人憧憬着有一天能够像你一样，拥有较好的容颜，背得出去的包，稳定的收入和一个健康快乐的孩子。然而由于一些原因，可能他永远也追赶不上你，而你也会一直存在于他的梦想里，永远向往着。所以说，学会看到自己的幸福，是保持乐观、拥有好心情的一个秘诀。此外，当意外发生时，做一个乐观的人，也能使你收获到额外的快乐。在悲观者遇到坏事时，总会觉得这是由于自己身上的问题所造成的，并且这些坏事还会将一而再再而三的发生，甚至蔓延到自己生活的方方面面。而遇到好事时，则会觉得这些只是偶然的昙花一现的事情。然而乐观者却是恰好完全相反。乐观者如果遇到了幸运的事，会把它看作是因为自己平时努力、乐善好施所带来的积极且必然的因果关系。而即使遇到了坏事情，也只会把它当作是运气不好而已，相信霉运很快就会过去，不会长久的影响心情。要坚强，加油，奥利给！那么第三点是持续的努力。我们之前说到，真正的幸福与快感无关，因为它是需要持续的满足感才能带来的。而人在什么时候才会持续的感觉到满足感呢？答案是在努力前进的过程中。这个结果并不重要，重要的是这个过程。在努力提升自己的过程中，一点一点的取得进展，这个过程就会让人的心里感到满足，会带来持续的快乐和幸福感。而这些快乐和幸福感呢，又会生成更加乐观的心态和积极进取的心情，使得我们能够再次更好的努力前进。这是一个闭环结构，是完美的，
能持续获得好心情的最优解。最后，如果你总是被别人的议论困扰，我想说，忙碌的人没时间评论别人，过得好的人也没心情在意别人的评价。那些喜欢议论你的人，可一定没你过得好。Nice。好了，这期节目就是这样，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的内容，请不要忘记点赞、转发、评论和订阅。我是蓝胖，我们下期节目再见。